只是说他觉得他有的资料目前可以跟大家分享，就放上去。但是因为我们其实还是会报告30分钟啦，啊，那就是说跳着讲。陈福刚刚在报告的时候，我没有发言的原因是因为其实我在跟他们学校也蛮熟的，我们自己自他的老师也都到陈福去穿过青蛙装。因为我们定期会到各个学校去参访那参观他们的社群，再想想自己的社群。其实今天预示一直给我压力的也一直提出一些课题。刚刚出给人家海山课题，害我吓一跳。如果是我的话，会不知道怎么回答。但是我自己有在想就是说，如果待会我们报告的时候呢，你就会感觉有一种不太一样的地方，就是你有看过武侠小说金庸写的一个叫北乔峰南慕容，有没有听过？有。乔峰就是降龙18掌，从头打到尾，才是天下无敌，对不对那陈福我感觉比较像，就是这样说，他们其实就是用一个师弟这样的一个概念，自然的概念，然后呢把老师集合起来，然后进行一个社群的运作。所以这几年下来呢，你会发现有很多感动人的故事那职谈的部分呢，我们其实学校人数很少，我们只有10几个老师。其实说起来，如果大学校那个某一个领域会议，搞不好就比我们学校老师还多了。所以我们其实要分成小社群那种本钱呢，并不大。我们曾经分过，但是我们请老师报告的时候呢，就一报告就说，我们曾经分过，但是分了以后，那个力量就会变成缩小，然后能够影响的学生学习就不多。后来我们还是决定大家就聚在一起吧，因为聚在一起，就像刚刚蔡主任讲的，就每次开会也不会全到，因为大家都有任务嘛像我们今天职谈来了，刚开玩笑说我们来了5个我一个教导在这边，总务在底下开会，这是教学组长。我们还有一个之前的教导叫周德敏，被借调在这里，所以其实就在这边嘛。我们比较像呢，我们做法就会比较像南慕容，就是说我们可能只要对学生学习觉得有需要的，那学校刚好有这个条件，我们就顺势而为。那要做这件事情，就需要靠老师一起来参与，所以我们是用这种概念去把老师当做全校一个社群呢，把它做一些事情。那这些事情有些东西呢，其实还是有很多转折的不是那么顺包括我们今天早上在讨论绿厨房，我们今天早上在讨论绿厨房，就是我们这个礼拜我本来要跟学生用太阳能锅来煮中午的晚餐点心，这样中餐点心，可是后来发现糟糕，我们这个礼拜的准备度不够。为什么不够呢？刚刚蔡主任讲，因为学校被了一些事情的干扰，我们自己在分析。我们以前不是这样，我们以前都是这个礼拜要做事情，前2、3个礼拜就准备的差不多了。可是为什么突然变成这样？我们要准备东西还没出来呢？因为我们最近刚办完50周年校庆，我们又参加教育部的教学卓越奖，又参加新北市卓越学校的课程发展，然后艺术扎根点之类，刚好就在最近时间一直要报告，一直要去给委员来做访视、复审等等之类的。我们这些东西都忙得我们这些伙伴几乎都快要不行了所以我们后来发现这礼拜的活动如果这样仓促进行不好，所以我们的朱明老师就说，这样也是一个契机啦，就是我们这礼拜先不要直接上场，先让老师来讨论一下太阳能锅。虽然之前办了2场，但是还有一点不一样的地方，把一些难度跟一些内容再加多一点。我们再过1、2礼拜，我们再正式把这个活动提倡。其实也不错那这部分以往也都是由我们社群老师他们讨论出好，写计划，由他们在学校里面跟小朋友宣布。所以我们想说，这行政就不要太多的参与，就让社群老师来handle这整个过程那待会我就请淑敏老师来帮我们介绍。我其实在外面讲太多今天在这场合校长讲话都没有人要听，对不对？为什么呢？你看有没有感觉到？陈福刚刚在报告的时候说，我们的领导者是童峰老师，是童峰，对不对？我就看到，童峰，好，再看一下名单，曹之校长排第1个然后他又讲说，另外一个叫做在中央辅导团那什么，基煌，其实我自己参加他们很多一些活动了，其实蔡主任也是幕后那一支，对，就是他把大家其实 hold 住了那种感觉，仔细观察，其实慢慢可以了解到。那接下来，因为我们丽娟主任呢加入我们职安团队第1年。那他之前淑敏主任其实是老职谈很久了所以我这一次前面几个卓越报告有说要请他，那我这次就请淑敏跟我们报告一
一下社群的部分。他说会紧张哈，但是其实他只要讲下去就可以讲很久。待会如果时间到，给他多一点时间了，好不好哈？没问题，没问题了哈。OK。